喘的患者来这边看药名，没药名拍照去买下药。呼和浩特当地网友反映，近日雷雨天气后，多家医院内哮喘患者数量不断增加。网友爆料视频显示，在医院咳嗽、哮喘诊室门前，前来就诊人员排起长队。9月3日上午，内蒙古自治区人民医院回应称，每年都会有类似情况出现，病症与过敏相关。呼和浩特市卫健委工作人员称，2日晚上，多家医院的雷暴哮喘的病人确实增多。呼和浩特蒿草比较多，所以春秋两季过敏性鼻炎和哮喘病人多。据陕西榆林市住建局曾经发布过一则科普性的公告，雷暴哮喘发生机制可能是花粉颗粒在雷暴天气时溶胀，崩解释放大量具有变应原性的碎片，使空气中变应原浓度短时间内明显升高，气道高反应个体暴露后出现哮喘症状。通过花粉监测数据显示，目前各地主要致敏花粉浓度达中高等级，大部地区已进入致敏花粉高峰期。过敏患者需做好防护，高敏患者需提前预防用药。已经出现症状的患者建议及时就医治疗。手里拿药的来，先立起来这个啊，我就直接给你用了。哦，谢谢。先竖着拿，都看看这个药怎么使用，都来买这个药。来看好了，手里拿好药啊，竖着拿，抓住上面白的地方不动，拧底下的盖儿啊，往左拧，使劲往左拧，就听见咯嘣响一声。呀，你刚才拧了半个是吧？没拧，听见咯嘣响了没？刚才没听见。听见咯嘣响了，听见咯嘣响了以后，切拧回来，再拧回来不动了啊，拧回来这儿不动了，然后来过来，把气儿吐出去，大口喘气，一会儿嘴包紧它，用力吸，来大口喘气，再往口喘气，再喘气，然后嘴含紧，不含那么多，吸。对，吸不动的时候拔出来，憋住气，尽量憋一会儿，6到7秒钟。憋不住的时候，用鼻子缓慢的把气排出去。哮喘的很多人发作，我们来这儿教药的。啊，对，先去赶紧去儿科里。来，大喘气，吸，再手，来，有呼吸困难的，看看这个药怎么使用。嘴含紧啊，嘴含紧了。对了，这就。呼和浩特市的暴雨带来了惊人的后果，不仅引发了洪水，还引发了一种雷暴哮喘的怪病。你知道什么是雷暴哮喘吗？雷暴哮喘是一种由雷电天气引起的哮喘发作，患者会出现呼吸困难、胸闷、咳嗽等症状。由于医疗资源不足，许多患者无法得到及时有效的治疗，甚至因延误就医而危及生命。面对这一严峻形势，呼和浩特市的医疗机构已经采取了紧急措施，以应对患者激增的情况。哮喘是一种常见的慢性呼吸系统疾病，患者需要长期治疗和护理。在暴雨等恶劣天气条件下，空气质量会受到影响，加重哮喘患者的病情。因此，医院建议哮喘患者密切关注天气预报，根据天气情况及时调整治疗方案。让我们一起关注呼和浩特市的雷暴哮喘患者，希望他们能够尽快得到有效的治疗。同时，也要提醒大家注意天气预报，保护好自己的健康。在评论区留言，让我们一起为呼和浩特市的医疗机构和哮喘患者加油。